看看我们家老卡在吸地呢，干活呢。今天没去滑雪，在家干活呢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换个话题，又没收广告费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吧。其实自从来了加拿大，不光是来了加拿大，在中国生活的时候，我们用了其实挺多吸尘器很多类型的，到加拿大也用了很多类型的。其实这款是戴森的嘛，是今年年初买的。说心里话啊，在买之前吧，觉得戴森有点高不可攀，是吸尘器中的顶端嘛。一个是呢，我有一个朋友说戴森确实好，确实方便，还是应该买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年初 Costco 是便宜150块钱吧，这是戴森10，我们就买了。首先就是贵的是真值啊，确实是好。这个怎么说呢？如果要是搁国内，我觉得要是5、6千的吸尘器，我具体我不知道了，就是还真的是有点高不可攀。搁这儿呢，500多块钱买的吧，好像是，我觉得还行，确实是物有所值。戴森的东西真是用起来确实是挺爽。首先是呢，它这个，它这个板刷，吸头发什么的，其实咱就是还说我用了很多，但吸头发效率还不是很高，而且呢特别容易在这上缠上。这个呢还是挺完美的，基本上都能吸到这个吸尘器这个收纳这个箱里。实际这个带了很多配件，可以吸高处啊、低处啊什么的，还有小刷。但是咱家常用的就是因为吸地嘛，吸地就是吸头发的效率还是超高。就是目前来说，我见到的吸尘器来说吧，它是吸头发特别有效果。因为原来实在是吸的一个是这都缠在这个刷把上了，清也特别费劲，还有呢根本吸不上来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它这个正常的吧，反正给我的体会，用了一段时间，它就会吸力大减。你刚买了是那个吸力都是杠杠的，劲儿挺大，但是呢，用了半年或者用了一定时间，那个吸力就大幅锐减，这就很不爽。包括呢，就是清它这个箱，也是挺费劲的，要么就是得有囊子啊，要么还得买一个，有些呢吸尘器呢就专门还得买个纸囊。这一款呢，吸力大，衰竭的小，而且呢就是清特别容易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款呢它没有任何囊，就是这个往下一掰一退，它就，它这盖就自然打出来。这个东西它就是咱们平常我家原先的稍微大一点的那样的涡轮的，像是吸尘器似的，那个箱清起来挺费劲，又得抱外面去啊，那个拿个小刷把那灰尘都倒出来。这个呢，直接就往垃圾桶里一倒就完事儿了。虽然没给它这个垃圾封起来，但是也扬不起什么土。还有呢，这个呢都很容易的，完全都给它卸下来。这个是这就全拿出来，你重新清洁，非常容易。所以说呢，一分钱一分货，好的东西呢确实是挺好的。戴森也不给我广告费呀。这个一上，这东西吧，可以说明任何东西啊，虽然是一个小的、非常普通的，它也是有很多的高科技存在。我是学机械的嘛，因为我老说，你不管是什么，就是这好比说车吧，你还能做出什么花活来？你还能让它跳着走啊？这个应该说，在机械这个技巧上已经做的差不多，但是也不能那么说，我肯定是更困难了。当然，你刚发明一个东西，它能吸上东西就是挺好了。但是你不断的发展它，包括它的保持它的吸力啊，这些其实这些细节上的下功夫，其实越来越难。所以说呢，从技术工作来说，就是咱们作为一个普通技术工作来说，你刚发明一个东西，你可能是很聪明技巧，你可以做出来，但是你不断的发展它，这实际对我们人类的也算是一个艰巨的任务吧，不断的细化的，不断的研究它。因为我还真去过日本待过2年，我对日本这方面感觉就是，它就不断的深化研究，反正日本的产品也是，就是一个小铅笔，
一个小哨，它都能不断的精细到，就是它完全任何一个细节一个细节的就不断的突破。当然，这个也增加了无限的成本啊。这个从商业生产来说，到底适合不适合，这是另一个话题。但是不断的精进，就像这个戴森似的，如果你单纯从成本核算来说，它尤其要是按国内的价格来说，它确实是有些高不可攀。作为一个吸尘器，觉得真的就没有必要下那么大功夫。但是你要真用起来呢，其实确实是很好，它也投入了大量的人力物力去不断的研发，才使它造成了这么高端的东西，所以它还这么贵。戴森产品它好像同一款产品吧，就是不管是戴森8、戴森6，它电池可能是不断的强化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同样一个产品戴森10，它可能有3套销售的那个包装吧。我这个应该属于中间那套。它是有很多小的附件，其实要是最高那个呢，它应该有2个地刷。我这个呢就这一个地刷，我觉得这个地刷已经很实用了。它这还带一个口袋，完带一个充电器。这都是弯头，就是收拾墙壁啊、窗帘什么的都有。这个呢，这个东西相对来说比较有用。这个东西是号称是除螨的，就是因为买这个的时候，我们家其实就是也是一个主要的卖点，就是因为有这个，而且衡量了很多。它这个就是在背上它有一个等于是能这么拍打呢，能把那个细尘吸上来。这个我们来了，就现在没怎么做，但是买了的就挨个背都给清一下，确实能清出来很多非常细的小尘。当然螨虫是不可能看到了，我相信里面可能应该有是大量的螨虫，或者有头皮屑啊，身体那个皮肤的新陈代谢的屑，还是挺有用的。起码是在躺在床上，在躺在背上，觉得一个是喧腾了一些，而且呢还感觉肯定是更可靠舒服一些，起码是感觉皮屑什么的更少了。这个是当初我们买的一个重大考量点，但实际用起来，这个人体工学操作起来，就是咱家不管是老卡、显含欧卡，包括有意无意，用起来应该都觉得这个非常科学，因为它这么大价钱嘛，这点儿再做不到，那就说不过去了。就这个觉得也很推荐，因为尤其就是家里这个被呀什么的，用时间长了，像搁这儿也没有晒被的那种习惯，我觉得中国现在也没有了。当年春暖花开的太阳照的都晒被，现在也没有了。但是这么清一清，感觉还是相当不错的。我只是做个参考了，搁这上，实际这就能看到它吸上来很细的。但一般的吸尘器如果吸太细的粉尘，它可能就会堵啊或怎么样的。这个是完全没有这个，就是它能吸上来非常细小的粉尘，这就是戴森的特点嘛。1分钱1分货，真是这样。今天呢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。戴森这么大家也不给我个广告费哈，那开玩笑，只是跟大家说一说我用的体会，也并不是说给大家介绍或推广，这是个人根据自己的不同，我觉得这个还真是挺有特点的产品，所以说呢，也算是我好信儿，给大家介绍一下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